很多人呢都以为睡觉打呼噜就是睡得香，但是有例外。你要是得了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，那就麻烦大了啊！这种门诊呢，经常会遇到，不注意它就会漏诊。这玩意儿不简单啊！你睡觉时候打呼噜，它能让血里边缺氧，人缺氧不说，还能引起炎症、应激、交感兴奋，夜间血压高，白天呢嗜睡，全身的系统啊和器官都跟着遭殃。我爸呢就是重度的 OSAS 啊，最后呢上了呼吸机。我姐也是，她说我到外面去开会去2天，我都得拎着呼吸机去，要不然第2天醒来之后不精神。我估计我可能以后我也会是的。所以说呢，这种他晚上睡觉的时候氧饱和度都很低，你睡一晚上8个小时，其实醒来之后还昏昏沉沉。当然昏昏沉沉了，一直在缺氧啊，相当于给你闷在被窝里。说难听点呢，这个严重的话可能都快被憋死了。而且呢，睡眠呼吸暂停还是高血压、冠心病啊、心梗啊、猝死这种高危因素啊。冠心病患者里边呢，30%都有 OSAS， 心梗病人里边呢能达到70%。要是你打呼噜特别厉害，经常有打的这种情况，旁边睡的人都看不下去了，最好赶紧找个呼吸科或心内科做一个睡眠呼吸监测，判断是不是有大问题。如果轻中度呢，那么你运动啊等等还好；如果是非常重的话，你可能高血压、冠心病、房颤等等都找上门了。严重的话呢，可以出现猝死。这种事情呢，大家一定要非常的关注啊。那怎么办？头等大事就是减肥。你减肥之后，可能3高都好了，然后同时呢，胖了之后嗓子有点小，会有好转。当然了，还有可能和什么扁桃体肥大呀、腺样体肥大呀、鼻息肉啊、舌根肥厚啊这些毛病，也可能让气道狭窄。如果你发现这方面的问题，耳鼻喉科可以做手术切了。另外呢，也可以根据个人情况，在医生的指导下，用口腔矫正器或者用呼吸机来治疗。你得把晚上睡觉大脑的供氧保住了。大家一定重视打呼噜这个事儿，包括晚上睡觉的时候不出气儿的这个事情，不然呢，一不小心要出大事。